我叫彭丹，我在平罗做水上油厂已经17年了。平罗是一个三江交汇的地方，这里的人自古以来以水为生，湿气比较重。大家喜欢喝油茶呢，驱寒驱湿，因为一切都是在水上打油茶，所以也叫水上油茶。我的外公外婆都是缺钙人，小时候我外公跑水运，每次他做完工回来，我外婆都会打一锅油茶给外公喝，我也跟着外婆学打油茶。这个姜呢，就是我们打水上油茶用的姜，特别的王爽，籽又多，打出来的油茶又香又辣。老板，这个来看你茶叶了不？看茶叶了不？这个茶叶好啊，这个茶叶好香。做水上油茶最关键的就是茶叶，一定要选上等炉茶。要清明前后的谷雨茶是最好的，要选老一点的茶叶，这样的油茶颜色才好看。一锅鱼油，番薯翻炒，注意火候，因为花生容易炒焦，这样会破坏整锅茶的味道。第一道茶已经打好了，我们把茶汤倒出来，把滤过的材料再放进细开里面锤，以后回锅继续炒，这样可以把所有的材料味道都充分地释放出来。平罗水上油茶有句话叫一锅苦，二锅辣，三锅四锅好油茶，把三锅打好的油茶混在一起，这样做出来的油茶浓淡细腻，喝起来有层次感。舀到碗里，根据个人的口味放一点盐、香菜、葱花和一些炸果子就可以喝了。上油茶喽！差不多家家户户天天都要喝油茶，因为喝油茶呢，不但能够提神醒脑，还是有益健康。人家有一天不喝油茶，浑身不舒服。2001年的时候，我的爱人去检查身体的时候，发现是肝癌晚期。2002年的时候呢，就走了。我又刚好又下岗。双重打击，我的女儿就刚好读初中，那是11岁，哇，一泪洗面。我女儿非常坚强，一滴泪都没流。她为了我洗我没难过，但我已经没敢在妈妈眼面前流，然后我躲着流。然后呢，我都没得生活来源了，然后仅有的3000块钱拿起来做开店。买东西，然后就开把这个油茶店开起来了。开起来以后，哇，真的是一个人一个女人呐、啊，我都当男人用啊。爹没得了，我也去接爹；板凳来了，我也去靠板凳。都是我个人来撑这个油茶店。你们晓得我那是当时碰见老师嘛的，我在我油茶店呐厕所上面那架子搭起一个铺，在那跟我睡。最大心的就是把这个女培养啊，亲人啊，给她有读大学啊。开始是2-3座，后来是15座，后来的发展18座，以后呢就越做越大，就走到今天这个样子。
以前油茶呢，对于我们家而言的话，就是一个谋生的工具。那现在的话，就是我们记忆中最温暖的味道，因为我觉得里面，承载着我母亲对我浓浓的爱。我觉得人生就像做水上油茶，品出了各种巧打，才能品到最好的味道。